那下一场呢，我们邀请到 UP Chen， 那就是我们在进行网页开发的时候呢，常会遇到一些很繁琐的问题哦。那这些问题会影响到我们的工作效率。目前呢，我们有一些就是还蛮好用的一些小工具，可以帮助我们进行开发。那这位讲者 UP Chen 就要为我们带来工程师讨生活的工具，请大家掌声欢迎。哎呀，这个真是 OK， 如果他要出现我的样子，请跟我讲一下，不然我一直讲下去。 OK， 我是 UP Chen。 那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呢，是身为一个前端工程师，我们每天讨生活的工具到底有哪些，哪些工具可以帮助我们做事情做得更快更有效率。 OK 呢，那身为一个前端工程师，我们每天有很多做不完的工作，像是每天就是 coding 啊， coding 半天就有 PM 又改 spec， 你就要跟 PM 沟通这些事情呢。我们从早到晚，每件事每天都一直在做，一直在做。所以当我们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呢，我们能够更有效率的去完成它，这样子每件事就可以空出一点时间，那这些时间呢，你就可以拿去做自己更喜欢的做的事情，或者是多读一些 JavaScript。 OK， 所以我们做事情一定要有效率，有效率你时间就多，时间多做的事情就更多。 OK 呢，所以我今天呢就是要分享这一系列的工具，让你来做事情的时候更有效率，节省更多的时间。那今天分享的工具呢，我希望它都有三个原则。第一个，我希望它简单很好用，最好是按一下按两下就可以用，最好不用按就可以用。然后第二个呢，是我希望它漂漂亮亮的，因为我是一个外貌协会，所以我希望我桌面上的东西永远都很漂亮。然后第三个，是因为这么多使用者，大家用的 OS 都不一样，我希望这些工具呢，它都是跨平台，至少跨 Mac、跨 Windows 没有问题。Linux 可能有一些特殊的方法也可以跨，那我相信大家会自己解决它的。所以呢，我首先要第一个介绍的呢，就是我们每天生活就是 coding coding coding， 所以一个好的编辑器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那编辑器不免俗，今天要推荐最近很有名的，叫做 Sublime Text 2。那它呢，大家可能是拿来打打字，它有很多非常好用的功能，可能大家没有仔细发现。那首先呢，在我们写程式的时候，最常写到的片段是什么？就是 if 啊、for 啊、function 啊、else、while 这些东西。可是呢，我一直很讨厌打这些东西。为什么？因为打这些东西，你不是打完 if 就结束了，你后面还要跟一个小括号，再跟一个大括号。可这些小括号、大括号很烦啊，为什么？因为你总是要按住 shift， 你才可以去按那个小括号、大括号。然后你每个 if、else 都要按 shift， 打久就觉得整个 emoji 都有点不好。所以呢，这个 Sublime 呢，它就提供一个很好的功能。好像叫做 snippets， 我也不太清楚它的实际叫什么。不过呢，它可以提供的功能就是说，你只要打两三个字，它就帮你把整个程式码片段生好。那它实际用起来像是，我常常需要打 if， 那你打完 if 以后，不要去按小括号，你改成按 tab， 它会自动把你的小括号、大括号给生出来，所以你再也不用继续打小括号、大括号。那这种东西呢？每个东西记录都行，你要 for 啊，你的 function， 像 function 更厉害，你按一个 f， 它剩下帮你生好好。那这些东西写起程式来就很快啊，你看它实际用起来大概就会像这样子。这个是我前几天自己实际录的，保证没有剪接，没有加速，写起来就是这么顺。你就是打 for 啊，打 if， 剩下的程式码全部帮你生好。我们可以再看一次这个有多么的迅速，像我打字这么慢，我一样这么快。OK， 那像我们常用的 console log， 它一样资源，你就不用每天在那边打 console console console。OK， 那现在情况呢，是我们在写 CSS 的时候，我们时常会写一写，然后变心，结果中间要加个 class。所以呢，以这个例子来说，我们要把JS 后面全部加上 DC 这个 class， 那这东西听起来很简单啊，它就是你把 DC 打完，然后复制贴上贴上再贴上，听起来很简单。可是当你事情有十行二十行，你贴上也是贴上到 key 效。OK 呢，所以
Sublime 提供你另外一个功能，叫做 Column Selection， 中文好像叫直栏编辑的。那它的主要功能呢，就是它可以让你同时编辑一整栏的程式码，注意是栏不是行。然后听起来有点悬，它用起来会是像这样子的。我要一次编辑四行，我就把这四行同一栏选起来，直接打。所以你的程式码马上就噗噜噗噜噜全部跑出来，你再也不用复制贴上，管你十行二十行，你只要打一次就万事 OK。那这东西非常的实用啊。像另外一个情况是，你从在写 table 的时候，整个 TD 这么多个，你一个一个复制贴上受不了啊，这样快又迅速，是不是啊？Okay, 那如果你是进阶一点的使用者啊，你常常需要 assign 把资料库所有的栏位 assign 到另外一个地方去，然后比较传统一点的做法就是把栏位一个一个复制出来，然后再一个一个贴过来。那如果你有直栏编辑，你就可以一次清除掉所有要的东西跟不要的东西，然后再把它包起来。所以我相信你的人生如果少了复制贴上会快乐很多。OK。那如果有人问啊，我的东西不是在同一栏怎么办？啊，没关系，一样有办法。这东西呢叫做 multiple selection。那这 multiple selection 是干嘛呢？它就是为了对付一整栏不适用的情况。那它可以呢把你同样的东西选起来，然后一次编辑。简单的来说，选得到就改得到，而且一次通通改。用起来呢大概是这样，像我把 JS 全部选起来，然后后面就可以很快速的加上 DC。那这种东西异常的实用啊，为什么？因为我们常常需要在某些片段的前面、后面、中间加上某些东西啊。OK， 那比如说我们的 function， 我喜欢在逗号后面加个 enter， 然后有的就是不加 enter， 我每次都要帮他加，所以我就这样子帮他加。或者是说呢，像我手比较残一点，变数老是打错，然后打错就算了，它自动帮我完成，真的每个都是错的，最后发现要一次改很痛苦，那你就可以用 multi station。你可以把变数的变数一次选起来，一次改，这样就不会改漏。然后有人说，那这个跟那个搜寻，然后取代搜寻起来有什么不一样？我跟你讲，不一样的很多啦。因为你搜寻起来，你搜寻按一次，你要再按取代一次，再按一次搜寻，再按一次取代，这跟复制贴上有什么两样？然后有人说啊，那我比较厉害，我用一次全部取代啊，那你可能就有点倒霉，因为你不知道你取。什么？你东西跑下去，结果你又跑错了，更惨，比没改还惨。所以这个东西呢，非常的好用，请大家多加利用。那当你的程式码你写的如此的快速，那你程式码念越来越多，答案一定越开越多。这时候就有点麻烦了，因为你要快速的换到你要编辑的地方，就是一件很痛苦的事。像我的程式，我觉得有一点。很有架构，所以我的程式码都埋得很深。像我要开一个 JS， 我要开一层、两层、三层、四层，哦，才开得到，救命啊！我要去树状图那么小的地方点点点，然后不是开完就结束，你开完一进去，哇，昏倒，里面有一千多行，你要的程式又找不到，结果你每天在那边开程式，每次开都花30秒，这个很痛苦啊。所以 Sublime 也帮你解决好了，这个东西听起来很威风。叫做 go to anything， 那它其实 anything 就是赶快去到你要改的地方就对了。那它是怎么帮助你呢？首先呢，比如你想要去到一个档案，那你就要把这界面叫出来，然后打上这一整个路径中其中几个字。例如说，我刚刚路径有一个叫做 report 的资料夹，你就打个 re， 然后档案是一个叫什么什么 js， 你就打个 js。它可以很快的帮你把答案给过滤出来，然后把这答案给打开。那进去以后看到1000行也不用怕，你故技重施把方序名字打上去，马上就切换到那个地方去。所以从头到尾可能5秒钟不到，比起每次30秒，生命又加长了许多。OK， 那编辑器的部分，这是它我觉得超级好用的功能。那它还有很多很多。有点好用的功能，这边就比较不介绍一点。那我们，如果你是一个网页工程师，你最常做的事情除了 coding 以外，可能就是另外一件事，应该啦，就是重新整理。
件事很烦，你知道吗？你改个 CS 要重新整理，你改个 JavaScript 要重新整理，你连改个 HTML 都要重新整理，然后有时候只是改两行，你就要切过来重新整理。这件事呢，像我这种懒人，我就有点受不了。我觉得我的人生每天都在重新整理。所以呢，有另外一个人可以帮助你，这个人叫做 Life Reload。那他是怎么做的呢？他会自动帮你重新整理。那条件呢？条件就是当他发现你的程式码有变动的时候，当你程式码一储存，他就帮你重新整理。那它实际运作起来呢，大概像这种情况。大家看，上面是我的程式码，下面是我的浏览器。我上面当我一存档，下面就会变。注意看，我没有切过去，然后重新整理。再重申，我没有剪接，我没有加速。它就是上面存档，下面就会重新整理。所以呢，有这个东西呢，你就只要 focus 在你的程式码，然后浏览器开在一边，反正你改完，它已经重新整理好，撇头看一下，然后再回来继续改。你的人生就不用一直重新整理。可以看一下。OK， 那讲完程式的部分，来讲一些比较偏向人生的事情好了。就是呢，身为一个工程师，我们上面常常会有 PM 啊、客户啊、老板这些人。那这些人呢？算了，我不要对他们评价好了。这些人常常会说同样类型的话，就是哎、你那个升个报表给我好不好？或者说你那个做到哪边的截图给我看一下好不好？然后其实这个升报表啊、截图都是小事，那麻烦的是什么呢？麻烦的是你答案升完，你还要传给他，传给他这种事情，我觉得有点麻烦。比如说我们两个人都有 Skype， 那好办事。那如果两个人都用 Google Talk。没传答案的啊，怎么办？就说回归到原始的方式，用 email 传。那 email 这就是痛苦的开始。email 会发生什么事呢？你好不容易把答案寄给他，那你跟他说：“你收到了没？”他说：“我没收到啊，你找找垃圾桶啊。”结果找半天，好不容易找到了，你答案还要下载下来。他又说：“我答案下载去哪？你等我一下，我开一下。”结果两个人就在半天，就为了传一个答案，这真是坑爹啊！上。所以赶快用这个工具，工具叫做 Droplet， 它可以帮你很漂亮的解决这一系列的事情。那它负责什么事呢？它负责帮你把你的答案给上传，把网址伸出来。OK， 就这两件事，那你就可以把这个网址很快速的丢给别人。它用起来呢，大概会这样子，因为它实在长得太小、太好用、太简单，所以我必须 highlight 一下。在 Make 上，它是一个上面那个小 icon。那你只要把答案拖到那边，它就自动帮你上传，然后帮你把网址复制好。那你只要把这个网址拿给你的客户啊、老板，他们就可以马上开一个漂亮的网页出来，他也不用下载，他马上就看得到。所以这样子你开心，他快乐，皆大欢喜，真不错。可是事情通常没有那么的圆满，就是你给老板看完说：“那个这个做的还可以吧？”老板一定会说：“那个。”上面黄一点啊，下面宽一点，左边右边一点，什么怎么样，怎么一点的，每次都听不懂。可是你还是要改啊，比如说这例子，按钮下面空白多一点。OK， 他说这个简单了，这个 margin button 多加一点，你很高兴的帮他加了一大块。结果老板一看，说：“我要的不是那一块，我要的是这个蓝色下面那一块啊。”结果你气得要死，因为你改错了，老板也烦得要死，因为你又没听懂他的话，浪费他的时间。两个在那边气来气去没效率，所以呢，这时候这情况是可以改善的。那我推荐你使用一个很有用的工具，叫做 Sketch。这 Sketch 它是什么呢？它有点难解释。我们看例子，它是一个很快速的帮助你在图片上加上箭头啊、方块啊、文字的工具。所以它有点像。简化版的 PowerPoint， 可是它做出来的东西很漂亮，而且很简单，反正就拉箭头嘛，谁不会？那重点是你做完以后就把这个一二三到底是哪一个，你传给老板，老板到底是一二三哪个空白多一点？老板说一好一，但就是一，这样子也不会改错。两个人我改对了，老板也觉得你好有效率，好懂我，两个人又皆大欢喜，一不小心还加一个心。OK， 那。解决了老板，好不容易解决了老板，那我们要
总是要充实自己。充实自己，其实身为一个工程师，充实自己最简单的方式，像这种 JSDC 不是天天有，其实天天有什么呢？我们可以天天读网页、读文章、读部落格。所以的阅读，其实我们每天是大量的进行。可是我在读网页的时候啊，很怕遇到某些网站，不是因为他们的文章不好，通常他们的文章都很好。可是好，为什么我要怕呢？因为他们版面长得太丑了。看这个，是字蓝色的、啊，这怎么读啊？整篇看起来像连结，边读就边想按下去，结果怎么按都没有用。或者说有的比较有良心一点，字是黑的，可是你读一读中间看一个图片，你想说，我靠，这个图片怎么跟文章不太合？再往下来看 ，advertisement。是你整个文章读一读就卡一个广告在中间 ，key up a c， 然后像有的更大的网站，知名的 Smash Magazine 放广告更大方，多大方，三分之二个网页全部都是广告，这你能读吗？这每次读你边读广告旁边边跳，你往下拉广告还是跟着你，这跟厉鬼一样。所以这时候每次读你就觉得很有点心情没有那么的愉悦。所以这时候还好，我后来发现一个工具，它叫做 Evernote Clearly。 那它顾名思义呢，它就是 Clearly， 那它可以帮你把这些可怕的网页还原成一个非常舒适阅读的空间。那像我们拿一个万恶的 Smash Magazine 来说好了，原本文章这么小一块，然后这个 Clearly 一按下去呢，哦，忘记说，它是一个浏览器的套件，包准每个人都可以用。你按下去，看好，你的网页马上变成这个样子。标题是标题，广告绝对没有。然后文章啊、字型啊、背景啊、行距全部帮你调得好好的。接下来你要做的事情呢，就是抱着愉悦的心把这篇文章好好的吸收完。那当你把一个文章吸收完了以后，你总是说啊，这个文章写的真好，这个套件看起来真棒。可是你马上用吗？当然不是，你总是要找地方把它存下来才行。可是像我这种很有自信的，我存在脑筋里，我包准我三分钟以后就忘了。所以像前阵子呢，我都把它开一个类似记事本，然后把它存下来。可是我当我存了大概两三个礼拜以后，怎么？我记得我看过那个套件，我回去找一下，发现我的记事本变成这个样子。这就是人的惰性很可怕。那时候我只是把它的标题啊、它的网址给记下来，然后加一小段文字。结果一打开，乐乐一篇，全部都是黑色、白色、蓝色，我的人生也变黑色跟白色，完全看不出来我要找的东西在哪。结果最后我还是去 Google 再重新把它搜寻出来。所以这个东西我有记变得跟没记一样。这样你就有点浪费时间啊。不过呢，所以我后来就完全摒弃这个方式，因为有另外一个更好用的东西，它叫做 Web Clipper。那这 Web Clipper 它是 Evernote 出的一个小套件。那它可以负责什么事呢？它可以负责帮你把网页很漂亮的给储存下来，就是当你网页的图片啊、文字啊，都可以帮你存下来。那存下的东西就是跟我们自己存的有点不太一样。看，这是它存下的界面。你存下，你看，标题是标题，图片是图片，一篇一篇，完完整整。所以当你要找东西的时候，你只要稍微浏览一下，你就知道啊，最近我看的这个什么，就是这啦。那如果你真的要找很久以前的东西，浏览都浏览不到，怎么办？没关系，它有资源搜寻功能。那这个搜寻功能我不得不提一下，它有点厉害。这个搜寻功能连你图片中的中文啊、英文啊全部帮你 OCR 出来，所以呢，其实你看得到几乎就找得到。这样子只你把东西存进去之后能够拿出来，这样子才是真正有用的资料库。 OK， 那我们每天这样子阅读阅读充实自己，其实有一项技能是有点难充实的，就是配色的问题。就是工程师很常需要自己配某些颜色，比如说 designer 给你一个 button 蓝色，可是你 hover 完怎么让它变一个黄色，就不知道哪个蓝跟这个蓝配。
所以呢，我推荐你最后一个工具，叫做 Cooler。 这 Cooler 它是什么呢？它是一个帮助你配色的工具。是你可能会想说啊，配色这个简单啊，我去 Google 搜寻配色色票，马上跑出来几百万个色票，然后你就在那边慢慢看，然后好不容易挑一个喜欢的色票，结果拿进去一用，发现跟你的蓝色一点都配不起来，结果比不用还要更糟啊。所以为了解决这个色票问题，这个酷乐就变得很好用。因为它为什么好用呢？它可以根据你给它的颜色，它来帮你配剩下的颜色。所以不管底下给你的是什么蓝，反正你把它丢进去酷乐，那就万事 OK。那我们拿一个 JSDC 的例子来说，我就觉得这个蓝色配起来挺漂亮，可是当我把这个蓝色抽出来看的时候，这蓝色有点难配啊，就是你叫我配，我只能配个黑色跟白色，其他就配不出来了。可是这时候没有关系，你把这个颜色丢到 Cooler 里面去，那 Cooler 就很贴心的帮你把另外四个颜色给配好。所以这永远是根据你现有的颜色把你剩下颜色配出来，这个应该还可以吧，这个颜色。Okay, 那如果你真的觉得这种啊真的不得你心啊，那你没关系，它有很多演算法，你可以配不同的颜色，大概有四组五组给你选，像这个是颜色比较相近一点的，或者是颜色稍微暗淡一点的，或者是颜色多彩缤纷一点的，它都可以满足你。而且更重要的是，它永远是根据你给它的颜色去配出来的，所以你再也不用担心你拿到颜色跟你现在网站变得格格不入。 OK， 然后今天到这边介绍了七种工具，然后我们可以复习一下，然后如果有要记的、要拍照的、要干嘛的，可以赶快记一下。第一种呢，就是城市人员的万用宝剑，叫做 Sabretas， 它可以帮助你很快的编辑所有的文字档。第二个呢，是叫做 Left Reload， 它可以帮助你快速的重新各个网页，你的人生再也不用一直重新整理。然后再来是，当你要把一个答案很快速的给别人的时候，请用 Dropzilla。那可是当你当老板要跟你改 spec 的时候，请你记得用 Sketch 跟他沟通，这样你们才知道你讲的到底是哪里，这样才不会改错。那另外呢，是帮助你阅读的 Clearly。那另外有一个是，你阅读完以后觉得这篇文章很棒，请你用 Web Clipper 把它记下来。OK， 那最后一个呢，是城市人员的配色小工具，叫做 Cooler。那附带一提，你不要以为这个 Cooler 是开玩笑的，它可是 Adobe 出的，是 Photoshop 大厂 Adobe 出的，所以你配的颜色，如果有人跟你说不好看，你就跟他说这 Adobe 配的。OK， 那我今天的演讲期就到这边结束。我是 UpChain， 谢谢大家。有需要 Q&A 吗？好啊，我们还有一点时间，有人想要问题想要发问的吗？好，我自己提供一个。好，我昨天在讲的时候，有人问我说，哎，你说这个你去 JSDC， 你这跟 JS 关系到底是什么啊？结果我想一想，有点害怕，想说我来杂草的吗？不是，真的有关系。我跟你讲啊，因为当你用这么多小工具，你的人生就可以多出很多的时间。那时间拿来干嘛？当然是来参加 JSDC， 然后学更多的 JavaScript。所以我们最终目的是一样，就是增进大家的 JavaScript 功力。所以我不是来杂草的，我跟 JSDC 有关系。谢谢。那没有问题的话就好，谢谢大家。好，谢谢 UpChain 带来的精彩的分享，很多好用的小工具哦。